小米 SU7 对战日本战神 GT2，一顿欢呼之后，小米 SU7 由于过度紧张，忘记挂档了。也可能是你以为的小米 SU7 原地不动，实际已经绕地球一圈回来了，并且后视镜已经完美归位。这可能就是斗宗强者恐怖如斯，残影已经实体化，仿佛原地不动一样。这是近期小县城举办的一次直线加速赛。在这么热情的氛围当中，很多人以为小米 SU7 要憋个什么大招出来，可是却当众拉裤兜子里了。对于一个100公里加速 2.78 秒，实战也非常强。近期小米 SU7 与凯迪拉克在山路上来了一段现实版的速度与激情。一辆小米 SU7 与一辆凯迪拉克在山路飙车，结果在一个弯道，两辆车都发生了推头，一前一后，双双冲出了道路。今天跟大家聊一下问界 M9 这个一个很大的一个缺点，这个缺点呢严重的影响着行车安全。我跟大家说一下，那就是它这个门键开关啊。在这个时候呢，就有人在好奇我为啥要说它是一个很大的一个缺点设计的一个问题啊？因为我不知道大家 M9 车友有没有遇到过，你们在行驶过程中，或者说你的后排，或者说你的副驾，膝盖不小心碰到开门键，有没有说把门打开的一种情况啊？这个车呢，就是有发现过这种问题。我提车的第一天，我前排发生了2次，后排也发生了2次啊。它这辆车在行驶过程中，它无法完全锁定住车辆啊，只要你连续触碰2次，还是能把车门打开。我想给大家演示一下。现在呢，我会在停车场给大家做示范。像车辆准备往前走，大家看，像车辆是移动状态，我想连续按开车锁，看到没有？大家看到没有？在行驶过程中它是会开门的，看到了吧？这个呢是不是一个安全隐患？我就很好奇，它为什么没有做到 R 档 D 档是禁止电子解锁啊？然后很多车友就说，哎呀，谁会去碰到这个啊？还有就是后排有儿童锁，但我跟你说，副驾也能打开啊。然后再跟你说什么情况正常会碰到。我们正常坐后排的人，他座椅都是很靠后的，很靠后的情况下，然后你一躺或者说一坐，然后膝盖一往这边一放，大家看，就刚好就顶到它，看到了吧？我就膝盖就刚好可以把它顶开。如果说你的朋友或者说你的家人在喝了点酒，然后他的腿是在这种晃动状态，好，第1下打不开啊，第2下就会直接给它碰开。所以说你们觉得这个到底是不是一个安全隐患？我提车第1天就触发了4次啊，当时把我给吓坏了。有一次呢是停在红绿灯直行，准备刹下来，然后左边呢有一辆车，等于说他是左转嘛，我直行是停下来，他左转刚刚快速的过去，然后我朋友就把这边的门给碰开了。但凡我们的门要是在这辆左转的车还没过来的时候，他把它碰开来，那会是什么后果呢？对不对？然后又有杠精要说，哎呀，后排有儿童锁，但是有多少人你会天天去光顾着儿童锁呢？你儿童锁你还要打开，这是不是一个麻烦？那我们再不说后排，那副驾呢？副驾座椅也会调得比较厚，膝盖也能碰到，对不对？所以说，我觉得厂家最好的解决方法就是 R 档跟 D 档的时候不能电子解锁。我希望厂家能去做一个这个 OTA， 这个真的是一个要命的一个缺陷啊！好了。最致命的应该是买了问界的车主，一辆还没上牌的问界 M7 被开到沙滩上看海，旁边的黑色 SUV 看到情况不对，赶忙把车开走，而问界依然停在沙滩上。等到想走的时候，车轮已经被泡软的沙子吞了进去。附近的拖拉机尝试帮忙牵引脱困，但发现重量相差太大，根本拉不动。紧接着热心肠的路虎卫士也过来帮忙。可惜被海水越泡越深的问界，无论如何努力都没有上来，最后海水一直涨到淹没完轮胎，才等来大货车的救援。其实在沙滩上开车本来就是一个风险极高的事情，附着力变幻莫测的沙滩，不管是丰田的兰德酷路泽还是4驱奥迪，经验不足照样能被陷进去。现车之前是笑嘻嘻，现车之后是哭唧唧。刚提的新车就这样报废了，要知道海水对金属有很强的腐蚀性，更何况是那脆弱的电池。有网友就表示，当一个人的认知和财富不匹配时，他的财富就会以各种形式回流到社会。也有网友提出了质疑，这可是遥遥领先的华为问界 M7 呀，怎么可能怕水呢？不是说好的可以漂浮吗？作为1000万以内最好的 SUV， 选择用户群体还是非常的精准的。我非常怀疑大英博物馆是不是失算了，他们当初拿走的12生肖兽首是假的，真的在问界的车里面。事后有媒体报道，
车主发文称保险公司拒赔。在车辆泡海之后，他觉得人寿保险公司最奇葩，来了之后拍了几个照片。我问保险这个怎么赔付处理，定损员让我去查百度，我就想问了，保险条例是儿戏吗？对于车主的质疑，有网友表示自己脑壳有包，人为造成的损失保险肯定是拒赔的。之前也有其他例子，同样在海边车辆被淹，保险拒绝赔偿。那要是赔偿的话，估计海边要停满了比亚迪的降价车了，或者是最近1年2改款的极氪001。当然了，也可以再买一辆车，说不定是保险公司的界定不同，再买辆车换个保险公司试试。如果新车别的保险公司赔付，那么车主就可以上了，直接讹他。你看这是什么字？比亚迪郑州旗舰店，郑州前缘着景。哎，我爸爸穿着工作服干嘛？他们说这里面有辆车修不好，请你爸来给他号个脉。他们说这个车2个半月修不好，我来给他把个脉。耗了这么久，你发现什么问题？这个车的车主八字肯定一定很硬。你怎么知道？看他的车牌。哦，还发现什么问题？这个车怕水，五行怕水。哦，怎么解决？这个车下雨天千万不要开出去。其实脱掉这件工作服，我仅仅只是一位普通的比亚迪车主，也只是一位普通的消费者。今年4月1号，我的电池出现磕碰，然后通过保险来到这个比亚迪 4S 店前缘着景，经过前缘着景2个半月的耐心细致的维修和检查，然后说你这个电池没有问题，不用维修，你自己打电话撤保险就可以了。出于对这个店的信任，7月我带着全家老小去山东，在高速上途经暴雨，直接漏电刹停，出现 EV 受限，拖车把我拖到山东 4S 店。山东 4S 店说你这是老磕碰引起的裂缝，裂缝遇见暴雨然后漏电引起的高速刹停。今天来我就是特意为了感谢这个前缘着景，他们通过2个半月的耐心细致检查，仅仅只是让我在高速上出现了刹停，没有出现重大事故，也没有出现电池起火爆炸。他们作为汽车医生，非常具有尊重生命和尊重汽车的职业道德，在此特别感谢他们。比亚迪表示，车我可能真的修不好，但是你的人我还是可以修好的。从开始的电话轰炸，到后来到车主单位去威胁投诉，真的是跟黑势力没有区别。这就是比亚迪国内的国货之光。事情最后大概应该是签保密协议，然后完美遮盖。30秒的视频给我，就拿个高压闪闪充了，然后他说他们查了没找到漏水，所以你们是不是质量问题，所以你们要自己给这个13000的修那个电瓶的费用。廖小姐，什么车什么问题啊？哪吒 S， 去年10月买的，然后有一天下了高速突然就停在路边了，然后就开不了了。下了高速停在路边了，你能详细的说说遇到的是一个什么样的体验感吗？他那天下班之后本来是远程遥控开那个空调的，发现就开不了的时候，然后他就没管他，照常开着在高速的时候就会显示动力不足，然后出现那个乌龟，然后下了高速之后就开始完全踩油门，就变成了刹车了。油门变刹车了？不可能的，就是你踩油门它就不加速，反而减速的那种，然后就停在路边了。然后我先生本来就下车，本来想去拿个三脚架嘛，想去看一下，然后谁知道那个车门也开不了了。车门开不了是人下不来车吗？下来车了，想拿三脚架的时候发现锁上，锁上了，搬上门，然后就是发现全车没有反应了。明白了，整个车子现在又解锁也解不了了。对对对，理解。那你就赶紧叫救援吧。叫了3个小时后来了。好家伙，白天救的救援，晚上到的。3个小时救援到了，然后嘞？然后就拖去啊，然后售后说我们下班了，明天再看吧。第2天，然后就回复我们说
我们的那个电瓶严重亏损，然后是不知道被什么东西腐蚀了。那对方查了吗？还是只是简单的看了一下？他拍了一个30秒的视频给我，就拿个高压彩扇冲了，然后他说他们查了没找到漏水，所以你们是不是质量问题，所以你们要自己给这个13000的修那个电瓶的费用。那我们还挺不开心的。是啊，我看了一下，你这个情况锈蚀的很厉害，不是钢泡的。车子是什么时候买的？11月11号提的车。11月11号提车，到现在为止，车子有没有涉水呢？你自己的回忆？没有，绝对没有。有没有大风大雨啊？广东有。那扯皮了，现在就谁也没有办法证明这么严重的一个锈蚀是怎么引起的。是，他说是他们让我们自己证明咯，证明是这个东西是他们漏水，否则这个东西要我们给。然后车现在也没有人联系我们，然后车就扔在那。举证责任倒置啊！如发生质量问题，是要由销售企业自己主张自己没有问题，而不是你来主张它有问题的。这个消法里是有写过的呀。首先，第一，我看完了你的锈蚀情况，这个不是一蹴而就的。第二，我确实是要排除天气的原因，我要确认你有没有涉水。比如说，你说广东那边的确有下了3个月的雨，那么下雨期间你的车子停在哪里呢？上班的时候就停在公司是户外的。然后下班的话是在室内的，我们是地下停车库，绝对没有涉水。行，那现在到目前为止谁都没有证据，是不是？是这个意思。这有可能是要进行鉴定的。来吧，厂家上线啊！你好，哪吒汽车。你好，主持人你好。第一，我今天只接到了廖小姐单方跟我讲述这台车遭遇的一切，你们的工作人员是怎么跟她具体表达现在车辆故障的？我暂时不够清晰。廖小姐给我的说法是，由于他们做了淋水测试，没有漏点，因此哪吒觉得自己的车子不是质量问题所导致的。但现在这个锈蚀不是一般的酸雨或是普通的中性水能够做到的。那么这个腐蚀到底来源是怎么来的？边上都没有，只有涉水的地方有没有漏液的情况？小电瓶的状态是只是亏电还是有泄漏的？我不知道，所以我需要去具体的了解一下到底发生了什么。廖小姐上线，诉求是什么？我希望就是如果他是要我承担的话，他要证明这是我人为的问题，如果不是人为问题，我没办法接受这是要我承担的这个费用。了解，主持人，这个情况已经记录好了。你好，主持人。他说的现在就是说他们又找到漏水点了。找到漏水点了，在哪儿？就是那个橡胶圈那，他说那个是口有点没密封圈有点问题，然后那个口那个水没出去，所以他那个水的话就会进来。那不是现在进来的，老早进来了。对，然后但是他说这个进来之后，我们就因为它里面不是包了那些黑色的棉嘛，所以其实我们也看不到。厂家那边是他们质保，然后由他们去承担，是这个意思。应该的，那就 OK 了。这国产车真的一言难尽，有网友就表示，现在有些实话真的好说不好听。有很多车评人在讲，日本车不容易坏，是因为配置太低，没啥可坏的。OK， 我们拿飞度来举个例子，飞度有的车型配置确实是很低，那有的车企你敢说造跟飞度同样的配置，能达到飞度的这种品控吗？故障率只有几%，你能不能做到？我们现在是买车看配置，看冰箱，看彩电，看大沙发。真的研究跑偏了，你盖个房你都知道先打好地基，买车不也一样吗？你地基都没打好，你天天研究房子里边怎么装修，我装什么样的电器设备，等你房子盖完了，地基不行，房梁结构不行，墙砖用的不行，天天给你漏水，稍微刮个大风窗户掉了，稍微一地震房塌了，过个火，人家邻居都没事儿。你烧完了3天2头，电动窗帘不好使了，语音空调不工作了，那有啥用啊？你连最基本的东西你都保证不了，你去上面谈配置，你配置再高，你就买车，我给你车里边塞仨修理工，你带点回家，它不是该坏也得坏吗？房子的根基才是重中之重，那些所谓的装饰都叫锦上添花。车上最简单的东西就是配置，最难做好的就是这个车的调教跟品控的把控。有很多人可能不理解，因为你们不是做汽车售后的。你真的如果你有机会，你有幸认识了几个做售后经理的朋友，或者做售后索赔员的，你去让他们跟你聊一聊。这些车辆的品控每天都在索赔什么东西，会打开你另外一个世界，会打开你对汽车的另外一个认知。等你开车时间长了，你才知道车上能用到的配置真的没几个，你又不住车上。而且我还告诉你，以后坏的最多的都是那些所谓的高级配置，不信你们等着看。我就敢说3年以内，这些大彩电啊，故障率集中爆发，你看着点，而且维修会很贵。完了，交警赶快念咒语，
群金分龙看缠山，那么一重禅势一重关，那么关门纵有八重险，那么流出神影八卦行，观星象测风云，奇门遁甲遁奇门，摸八字算生辰，九龙玄功镇鬼魂，那么小前世了今生，神坛太有点迷津断阴阳解风水，坟头开棺镇恶鬼，控雷电治水火，夺魂灭魄知因果，算姻缘看天机，指尖坦荡谢天机，克日食还明月，分神出海天地灭化斗虎，摆迷阵所有通天解封印，你过来了。Nice.